大家好，我是50岁阿姨自驾游苏敏苏阿姨。我的2020年是最难忘的一年，是我人生的转折点，是我走向幸福快乐的一年。2021年，我感觉是我实现梦想的一年，是我继2020年后最快乐、最自由、最幸福的一年。2021年，我将继续我的自驾游之旅，我将带着我的梦想，带着和我志同道合的驴友们去看千山万水，为那些和我有同样生活经历的姐妹们去分享我的生活，分享我的幸福，分享我的快乐，给他们带去欢乐和希望，使更多的人在2021年走向幸福，走向欢乐。我希望2021年是我们大家最自由、最快乐、最幸福的晚年生活。希望你们也走出快乐，走出自由，走向自我。